好，我是宁官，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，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。所以胃溃疡的人如果吃刺激物，刚好就让他那个溃疡恶化发作，是不是？没错，我要分享一个案例，因为我们去查论文哈，上面确实是想说辣椒对于增进我们肠胃的血流有帮助。对。但是就像徐医师刚刚讲的，假设你不是一个很会吃辣的人，不要吃那么多哈。对。因为以前都流行说吃辣椒很不错，可以帮助减肥，可以促进代谢。就碰到一个50岁的男生，他每三餐都吃白饭配辣椒，吃2个礼拜。那这一定过量啊。对，结果呢就胃痛，解黑大便，后来胃镜下去一看。整个胃破了10几个洞，出血。对，胃出血就是胃溃疡了，然后出血。所以辣椒不是每个人都能吃的。对，而且是少量提味就算了。对。然后那一类麻辣锅或者某一些东西是你一直喝那个辣汤，喝什么你就所有的东西可能都过量了嘛。肖医师要分享哦，这个食物的烹调方式哦很重要。那一方面会影响到这个食物的营养价值，一方面也会影响到热量。没有错，事实上我们在台湾这些夜市的小吃哦，真的是，我想每个台湾人的最爱啊。外国朋友来，我们也是带去这个夜市来吃哈。那因为根据统计哦，台湾人外食的几率很高。我们外食只要定义说1个礼拜至少外食5次，那这样的人在台湾人口占了70%。所以事实上是非常大量的外食的人口。那吃些什么呢？事实上这个，我想。桌上摆的这些东西就是我们最常吃的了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一般的这些热量说实在是不低哈。像这高丽菜水饺20颗，那一个人吃大概就1200卡了哈。那炒米粉的话698哈，实际上安琪老师现在炒的这个，只要1份的话，整个吃是698。然后花枝炒面有768，牛肉烩饭有872。那我要讲一下这咸酥鸡。咸酥鸡跟一般我们有时候会吃整块炸鸡排，咸酥鸡会比炸鸡排热量要再高一点，因为我们把咸酥鸡切成很小块，外面用裹粉下去炸，它热量当然是非常的高，所以我们要吃这些就要很小心。那我要举个例子是，因为我们在减肥门诊常会碰到这种很胖的人来减重，那其中有一个算是年轻，大概30岁左右的电子工程师，他因为晚上打呼实在是太大声了，被他妈妈带来减重。那他身高是蛮高的，179公分，可是他有105公斤，BMI 30几了哈。那最重要的是打呼很厉害，每天下午都会打瞌睡，体检红字一大片，他说一定要帮他减。那可是呢，我们问一下他都吃什么？他每天早上是去吃台湾的早餐店，早餐店那个汉堡汉堡里面夹猪肉哈，那这样吃哈。那中午呢？中午就是我们公司里面就是排餐嘛，那下午很特别，他说我下午吃得很节制啊，我都喝无糖绿茶，那配什么呢？当然是咸酥鸡，那我就是炸鸡排。问我说为什么要用绿茶？他说绿茶很健康啊，可是他忘记了那个咸酥鸡或炸鸡排其实热量是非常高的。那晚上假设说同事有聚餐，又台式的快炒店，那这样一听就知道哇，这些是热量非常的高。那所以很麻烦，怎么帮他调？我说你这个饮食油实在是太高，像宁官刚刚讲高糖、高盐、高油，那这个热量又高，所以他很难减嘛哈。那后来是没办法，说请他每一餐蔬菜一定要吃够，蔬菜要增加，水果要增加，把这些油炸的、炒的尽量降低一点啊。他也很努力啦，4个月减掉20公斤，因为这个一改就减掉20公斤。那很重要的是减下来以后呢，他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他打呼改善。那当然最后第8周，他妈妈还是陪着来，那妈妈就很开心。我说，奇怪，这个怎么妈妈比儿子还开心？他说，太好了，我这个抱孙子有机会了，因为179公分减到剩85公斤，其实是还蛮有吸引力的，回头率变高了。所以事实上，除了健康之外，有时候年轻人的话，在择偶方面，我想几率更好。所以我今天要特别提一个是，因为最近在网络上有一个很有趣的事情，有一个网友说，他以为糙米非常的健康，所以他就吃了糙米，结果吃一吃呢，他血糖飙很高，那他就很疑惑啦，因为一般来讲，我们不是说糙米是一种低升糖指数的食物吗？因为它的升糖指数只有大概50到55，算是低的。那55到70这个范围算是中等的，那70以上就是高升糖指数。那白米的话大概在70，所以白米算是高升糖指数，糙米应该是低升糖指数。就他居然吃了糙米以后，哇，血糖一路飙，
飙到200多，他吓了一跳，说怎么回事？是不是这个营养学讲错？哈，但是我们来看一下，为什么糙米会升糖会太快？我想有几个原因呢。第一个，那糙米吃太多了，再好吃的东西，就算它非常的健康 ，GI 值非常的低，吃太多的时候，血糖还是会升得非常的快。这里有一个名称叫做升糖负荷，是 GI 值去乘以你那个食物的量，所以你 GI 值很低，可是量很大，最后你身体的负荷还是非常的大，这是不行的。那第二个是，你只要单吃糙米，你没有搭配蛋白质，因为我们讲说，你吃什么东西还是要配一点肉啊，什么配着一起吃，这样才不会升太快。因为蛋白质的整个它的消化会比较慢一些，或者你没有搭配油脂跟蔬菜，因为蔬菜就是纤维，它也可以让整个升糖的速度再慢一些。所以假设你只是吃这个碳水化合物，而没有这个蛋白质、没有油脂、没有蔬菜来搭配，那你血糖就可能冲得很快。那最后一个可能呢，是糙米煮得太软太烂了。对，本来糙米外面是有个纤维层，就你煮得太软太烂的话，整个结构已经比较破碎了，有点像是稀饭这样子。那当然它胃就不用什么太去消化它，很快到12指肠，啪，血糖就上升了。所以说再好的食物我们还是要小心。那我要举一个例子是，我们在糖尿病的控制我们对这种是非常注意的。我们常常请糖尿病病人，他要回诊之前常常要请他测7次血糖，一天测7次，连测3天。早上饭前饭后，中午饭前饭后，晚上饭前饭后，再加睡前，这样连测3天。因为我们的老师都告诉我们，你没有测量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跟你做卫教，我不知道你控制的好不好。可是这个真的是非常的辛苦。那当然最近呢比较进步是有个叫连续血糖侦测，摆在手上，那可以连续测14天。那这个就人性多了嘛可是有了这个以后，你就会看得很清楚，你血糖升降很清楚。那我要举一个例子，我在门诊有一对姐妹花，这2位其实很年轻，都才30岁。那他们2个因为在外地，他们在住桃园，可是每天到台北上班。那你可想而知，他1个礼拜外食有几天？外食一定超过5餐以上。那所以2个稍微胖胖的，大概158公分，2个是双胞胎姐妹，身高体重一模一样，158公分，2个都是70公斤，那 BMI 就是28，那他们在25岁左右就都糖尿病，那糖尿病偏偏控制不好，糖化血是不是都在10？这是很不好的，因为正常值要7以下，可是他一直在10。那有一次我就说服他妈妈，因为妈妈都跟着来，我说那这2个姐妹应该要，虽然她们俩只差5分钟了，我说姐妹嘛你们都要减重。后来2个很乖的女孩那2个就在8个礼拜减了10公斤，BMI 从28都降到24，这个时候糖化血色素从10掉到6.7，终于达标了，因为我们就是医生在看这个糖尿病呢，一定要7以下才算合标。好。那降下来，我说很开心，但是请各位好好维持。没办法，他们外食，外食在台北这个实在小吃太好吃了，慢慢体重又回去了。那最近呢，糖化血素又来到10.4，惨了，怎么办？这时候请他们装就是装这个 CGM，就连续血糖侦测。他不装不知道，一装吓一跳。原来他随便喝一杯含糖饮料，他血糖就飙到250，然后吃白米饭也一样，一吃就升很高。他说不行，我要吃糙米。原来装了这个以后，它会自动去改善他的饮食的内容。这样一弄以后，他血糖很快就从10点多，现在降到8。可是你看还是没有降到刚刚那个6.7所以我还是最后就是劝他们说，最好还是请2位把体重减下来。可是减下来因为一开始会用药，那最后通常都是要靠自己生活习惯的改变。就要少吃一点啊。虽然可以吃啊，这量要控制好嘛。又要做一点运动。可是他们做不到。那做不到说，那最起码你知道说哪一类东西不要吃。我们一定要把血糖控制在糖化血色素7以下，这样长期才不会最后一找洪医师。真的，因为否则最后肾脏都坏掉，都要洗肾。